怎么不服气啊，老道？我就问你，我对的光不光着？好好好，小太监真是牙尖嘴利，不过没什么用，本才子才刚开始。听好了，稻粱黍麦黍稷，这些杂种哪个是先生？诗书礼仪春秋许多经传，何必问老子？十三字帖见一品官，区区太监怎敢称兄弟？读万卷书，行万里路，小小布衣，写可傲王侯。我堂堂北辽第一才子，岂会怕你一个小太监？听着，一乡二里共三夫子，不识四书五经六艺，竟敢交七八九子，十分大胆。十是九贫，凑得八两，七钱六分五毫四厘，尚且三心二意，哼，一等下流。画图李龙不吟虎不啸，小小太监可笑可笑。棋盘里车无轮马无缰，叫声将军提防提防。莺莺燕燕翠翠红红，处处融融洽洽。风风雨雨花花叶叶，年年暮暮朝朝。我上等威风，险些一身虎胆。你下流剑阁露出半个龟头。